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永恒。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。今天的话呢，给大家一个三国战记乱枭雄的一个武将争霸，就是这个屏幕中间有四个、八个啊傻字的这个版本啊。最后呢，选择一个白张飞啊，然后呢来一个这个叫白张飞的一个禁令啊，就是说呢这个不用援军令啊。之后呢就是第一轮跟第二轮都是这么手处平八了啊。不过呢，这个白张飞呢，因为他在这个封神在起里边呢，强大的性能啊，保留到了这个乱枭雄里，并且呢，在乱枭雄之后啊，不是在乱枭雄开始多了一个黄金器 BCD 啊，这样呢可以这个连续开超必杀这样一个特性。所以说呢，白张飞的这个武将争霸禁令啊，玩的久了以后呢，也不是太难的一个。局势是吧？尤其呢，这个当时这个点播老板呢，点播的还不是天王难度啊，这是普通难度。所以的话呢，整体啊，这个难度呢也不是那么特别的强力。好，第一关呢，绿驴随便搞一搞啊，也不是说第一关绿驴啊，就是第一轮的这些 BOSS 都是随便搞一搞。第一轮的目标就是打完最后一组，无论是曹操还是吕布，然后呢一个小道具不扔啊，这是最基本的。然后呢把血量保持满，等级呢到一个20级最大攻击力啊，这就是第一轮要做的事情。简单的说呢就是升级攒道具啊。最后呢第二关呢，因为咱们禁令牌了，所以说呢上哪个 BOSS 都无所谓了。但是呢一般这个禁令牌的时候呢，上来的都是这个杀火焰啊。一般不禁令的时候呢，想打得快点呢，来的都是那个。傻子梦游，你说这个玩意儿气不气人？好，咱们这里呢，直接跟他平抢，因为呢第二关啊，他爆的加血非常多。你跟他平抢，虽然说夏侯渊留给防，但是呢，因为张飞呢出色的攻击力啊，即便呢防几下之后你挨打了，也依然是吧能吃满，所以说呢这里呢就无所谓了。之后呢扒了点11连啊，这个张飞呢第一轮的武将争霸呢，主要就是你基础连招啊够用就好使。比如说呢，这个五级以前撞的一个11连啊，三下 A 撞四下 A，然后呢狂风接随便收一次，或者说呢三下 A 蹲 A，然后呢到五级以后就是我现在的等级，撞 A 起手三下 A，然后呢回头，这个回头的话呢，就是对于一般的玩家啊，感觉呢就有点吃力了。这个回头呢你在不熟练的情况之下呢，你可以468、462啊，然后呢486、426啊这些数字呢，你看一眼小键盘。对应的这个方向键啊，你照着摇，它就能摇出一个不回头的一个狂风式。当你熟练了以后呢，就简单了啊，你呢甚至都可以四六直接回头，慢点摁 A 啊，这个过了狂风式这个有效时间啊，或者说呢用这个七回头啊，76就真的把摇杆拉到左斜上，然后呢因为你左斜上加前呢不是一个标准的后肩 A，也出不了狂风式啊，这就是转身的几种办法。这个对于你常玩张飞的来讲呢，就是一个基本功了，也算是撞打人物带着这个后肩 A 转身的一个基本功了啊。例如诸葛亮是吧，后肩 A 有喷火，都是如此。之后呢，第三关的 BOSS 呢，傻狗呢本身也不强力，也没什么还手能力，没什么杀招，所以说呢，我也就是直接往脸上溜溜一跟他顶啊，他打我两下子也无所谓，吃点加血就回满了，就这样。之后呢，来看看下一关啊。下一关的 BOSS 呢，吕蒙跟貂蝉都差不多，但是呢，吕蒙来呢打的能顺当一点。好，这里呢是吕蒙，咱们呢直接撞 A 起手，没撞着啊。这个位置呢，怪在出门的时候呢会瞎晃。撞 A 起手呢，直接一个转身的四台 A，狂风式带个虎扑羊，又是一个11连。之后呢，第二个等级段啊，这个10级，这个攻击力就低了，需要快速升到15级。所以，哎，拿过来，不要问我为什么，滚屋里去吧。哎，往后不再自己求水了，自己求水累的，直接喊飞佣拿一下啊！拿完之后可以让他滚了，不要问我为什么，江湖儿女是吧？就是这个地位。好，咱们这里呢继续来看一看打吕蒙。吕蒙这里可以看到呢，到十级以后呢，有个很有意思的情况，就是说他这个版本呢，乱世枭雄分两个版本。你可以看到我这个张飞啊，十级的攻击力平 A，你要细看啊，你看这个三加 A。这个伤害撞 A 之后零级的三下 A 会比这个当前等级的三下 A 高，这是一个 bug，或者说呢这是一个版本的一个 bug，也或者说是一个盗版削弱的一个 bug。总之这个 bug 怎么形成的我不知道啊，但是呢它这个东西啊就是有这个情况，就是说呢这个乱枭雄呢有两个版本，一个版本呢就是到十级以后这个张飞攻击力是一个正常状态啊，另外一个版本呢就是我这个俗称的叫做乱世枭雄削弱版，就是说呢。一些人物会在一些等级段之内削弱，比如说呢关羽这个人物呢，本身在封神在起就很菜，到乱世枭雄里有这个削弱版呢，他在15级到20级期间，攻击力会削弱，那关羽没个玩，你去玩去吧。
这个张飞也是，你看到是吧？这一套十二连的攻击力非常的低，这完全就不符合张飞的一个这个凶猛输出的一个性格。但是也没有办法，你得熬过这个等级段啊。到了十五级就恢复正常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司马懿啊，这个建议各位呢是打这套连招，就是四拆匡扶制。然后呢，借空如果能借四拆，再借匡扶制啊，连段数会高，伤害也会高。如果你接不上的话呢，四拆匡扶制呢接两拆匡扶制也行。建议不要接这个六六 A 啊，因为这个司马懿跟貂蝉这种怪呢，你接六六 A， 他这个身形比较诡异，他的挨打以后呢硬质时间短，所以说呢不容易接上啊。这里呢，我是建议各位呢玩张飞打司马懿。不要接这个撞连啊，就是像我这样，你看即便接的不稳，但依然它是个十连啊，基本上就是保个十连十一连。你看我这里呢，就因为连续的衔接 A， 导致呢血量掉的太多。之后呢，其实打司马懿最稳的是这个蹲连啊，最稳的是这个蹲连，但是呢蹲连呢也不如这个四六 A 稳啊，因为四下 A 接狂风制它是不会失误的，只不过呢就是后续这个拳，你看接不上浮空，你就少接两连也就完事了。当这个司马懿的血量呢掉到一条血以下，咱们呢每次跳火，然后占上限，注意这个占上限很有说的，因为呢司马懿的这个火消完之后呢，你如果 A 慢了，它是有可能会防御的，防御之后的反击100%是这个效，你在血少的时候呢，它这个效你跟它占平线啊，你躲不过去，所以说你占一个上限，看它防，你马上拉上跑是可以跑过这个效的，啊，这就是这个占上限的原因。好，咱们继续打连招啊，这个张飞呢在3500万的时候。啊不，3600万的时候等级就来到十五级了，也就是说过了这关，咱们呢又变成一个凶猛的，啊不能叫三弟了啊，变成一个凶猛的三爷了。好，那咱们呢继续往后看啊，这个视频呢我给各位分一个上下两步啊，第一步呢就是到第一轮结束，第二步呢就是彻底完事。第一轮的话呢基本属于一个热身赛，我这里捡司马懿是为什么呢？捡司马懿呢是为了打这个左慈，好多人说不是禁令牌吗是吧？禁令牌的话呢，这个乱枭雄这个左慈跟风云再起它是一样的。这两个左慈有什么特性呢？就是这两个左慈呢，你打连招连不了啊。好多人说那无双板啥都能连吗？那都是后期改动过的啊。比如说呢，把这个左慈的模型改成别的怪的模型，让你可以打撞打的十连。实际上的左慈呢是连不了的啊，你最多呢就能打四下 A， 打点输出就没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个乱枭雄啊，这个模式的武将争霸，一般玩禁令牌的。基本上可以称为高手了，是吧？玩禁令牌的高手呢，都默认一个特性，就是呢这个左慈不禁令啊。尤其这个左慈呢，它是只在第一轮出现，第二轮不出左慈，100%不出左慈。所以说这种情况之下啊，这个左慈是可以用令牌的，要不然打得太磨叽了。张飞还好啊，你张飞可以 A， 你像有的人物呢可以六六 A， 可以连续顶。但是呢，比如说像有的人物他就完全打不了，是吧？完全打不了，或者说能打时间不够，磨磨唧唧啊。举个例子，像什么？马超就是一个特性，你只能慢慢 BA 八了，那费了个狗劲了。所以说呢，这是一个算是玩家之间这个一个那啥啊、一个这个小协议啊，就类似于拳皇九旗，大家规定好了不裸杀是一个道理的。这里呢，咱们来打虚楚，这看到呢打虚楚还是很伤的。这个张飞打重型 BOSS 应该是有伤害加成，我这里呢直接跟他顶脸硬干了，因为呢我这个虚楚死亡之后爆一个大家血。我这里呢十二连接一个狂风式啊，因为这个下下阴的伤害偏低，我不喜欢接，我就喜欢接狂风式。好，咱们这里呢虚楚有点疯啊，不让打，咱勾一招吧，因为血不能掉太多，这是为了骗暴击啊。然后呢这一关呢，你看到我这个其实就不太合格啊，因为呢第一轮的话呢你保持个高血量不难啊，只要你稍微打的耐心一点，但是呢我这个情况呢也够，因为呢你下一关你比如说不掉血，然后呢最后一轮呢你稍微掉一下血还是可以吃满的。所以说呢暂时啊这个影响就不太大了。下一关呢是魏延跟曹丕二选一啊，打哪个都差不多，打曹丕可能好，没好哪去。好吧，咱们这里呢是被这个曹丕好顿踢啊，打魏延可能都好点啊。但是即便这个情况呢，我依然不得不用道具啊，因为这个曹丕这个怪呢，扔不扔道具都那玩意儿，他呢打倒之后拖半瓶啊，这是这怪物的特性。你呢在我打第一轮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看一看我怎么应对这帮怪物的特性啊。虽然说打得很随意，但是呢打得他还是有章法的，你看对吧？比如说这里拖半瓶，等怪过来，他要不用暴风雪，要么直接输招，你就跟他抢就行了啊，就这么简单。OK， 这里呢再来继续再来一套就完事了。好了，那这里等他出完招再来一套反撞啊，这是一个反撞，一个比较正常且实在的一个应用。好，那这样呢把这个加血一吃，不减令牌，这个血量就不好啊，这个血量哪怕你下关不掉血，吃完加血也不是满血啊。所以说呢这个我这第一轮打的就是不合格的。然后呢下一关呢，其实按正常来讲呢最好打的是吕布，因为呢吕布打到人的能力呢不太不如曹操强，
但是呢我们都喜欢打曹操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吕布呢防御力啊很高，打起来磨磨唧唧。张飞还好啊，张飞看的不是那么太大差别。你看啊，张飞可能打吕布四套或者五套，打曹操呢是三套或者四套，也就差一套连招还能接受。但是你别的人物就不一样。不过呢曹操确实啊，你要说打人的能力呢，曹操比吕布强。咱们这里呢对着吕布呢直接抢招，利用手长的优势啊开始狂杵。好，继续，他没扑，咱们这里呢继续抢啊。这个吕布呢基本上你要是个长手英雄啊，你就在底下 A 他就会过来找你。这个吕布的智商确实啊有待于提高。这样呢还有最后一套，他扑了，咱们呢打个落地连，这一套十二连呢基本要他狗命了。咱们来看啊，死，好，搞定。那这样呢伴随着这个吃完加血以后啊，咱们第一轮呢做的就还算一小班了，掉了三个 AD 的血。那么伴随着这个结算的一个画面啊，咱们的视频的上部就到此为止了。我是本期解说永恒，喜欢我的视频呢记得点赞啊，咱视频下部不见不散，拜拜。